亲爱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这里呢是海上直播剧院节目。那么今天呢，您在这里将会欣赏到一台粉墨嘉年华暨2007上海优秀青年演员的汇演。这一场呢是我们的粤女清风王清的表演专场。相信呢喜欢粤剧的朋友一定会不虚此行的。那么下面呢，让我们一起来欣赏王清为我们带来的《梁祝》当中的回十八。18里相送到上的
里鸳鸯两人房，故事堂结了应来13不真是眼头观众朋友，那么在这儿啊，我先介绍一下，坐在我身边的这位呢，就是著名的作曲家何占豪先生。何老师您好。
那么今天呢，非常的高兴何老师能够来到我们的这个演出现场。我想呢，我们大家一听到由何老师参与制作的这个小提琴协奏曲《梁祝》啊，这个曲子已经是深入人心了。那么刚刚呢，你听到王清演唱的这个《回十八》，不知道你又作何感想？今天真的是非常激动，我也是算半个豫剧界的人吧，看到我们后继有人，人才辈出，特别像王清这样优秀的演员，我觉得心里非常高兴，因为我第一次见他见他这个梁祝的表演，还是上一次粤语争锋，比赛的时候，那个时候我是评委，我第一次看他。我觉得王清这个梁山伯不但表现了在传统剧中一种朴实耿厚善良这一面，而且我觉得他还有一种比较潇洒，很活泼，赋予我的梁山伯还有一种时代感。我觉得现在小青年来看会更喜欢。从您这个回答当中，我们可以听出来，刚才何老师呢是认真的、仔细的听了，也欣赏了。那么在这儿，我们想问一下何老师，你跟王清啊是什么时候认识的？那早了，可能是5年以前吧。5年以前，那个时候我到新加坡华乐团，邀请我开一场我的粤剧音乐专场音乐会。那么这个时候我就邀请了3位青年演员。那么银牌小生，我觉得还是钱慧丽向我推荐了，我推荐了王清。王清，那我以前没听过王清唱，我第一次，因为由于时间的关系，我不可能这个在上海就欣赏他的。我觉得那次现场排练的时候，在新加坡买这个舞台，很多乐手都是青年乐手。但是听说呢，从那以后呢，他们2个人就成了好朋友，忘年之交了。对。那么在台上呢，咱们看到王清啊是扮演了这个风流倜傥、非常潇洒的小生，不知道台下他是一个什么样的孩子？因为我们是忘年交，我们没有更多的机会，大家工作忙，没有更多的机会接触。就是我觉得他是一个很有礼貌的，对长辈很尊重的。什么过年过节啊，常常发个短信啊，打个电话，有的时候还会打一个幽默的短信给我，很调皮是吗？很调皮，还有很可爱，很调皮，有阳光线的这一方面。那么您说的太好了。那么在这儿，我们想您用一段简短的话来形容一下您喜欢的这个尹派艺术，好吗？我觉得尹派它的主要特点是柔美深情。柔美深情。那么接下来呢，王清啊就要给我们带来一段呢这个盘七锁七的选段，我们看看他演唱的是不是像何老师说的那样非常的柔美。内心的喜气人人，我哪一次只因缘把这千亩放生压去。3月来我留托留兄把情聚，每朝千句原难受。从此我思索无尽无心宽，三餐所外来下雨，生我四发随妈妈，一对冷月很悠悠，怀中有人扶持诉。
定相思，铭记杨水。好容易拍得不的杨子水，洒着了人间鸳鸯泪。情在动马人夫妻，花朝月日永不改。两兄弟妻家发言，苦尽娘子离情，他为报去了要随笑，我理该见他小水登山闻得他琴棋诗画千金，鸟丝后音得其音，大就得心头灵犀一点痛，记一个闺中子与我心愿以为戏外情，巧起红巾诉衷语，亲娘子的初见之根据深，娘子我与你一别3月14去，我闻妻梦到苦思句，关于你娘子恩情重，今日里化作代钱从去收，娘子啊，从今日天上不久，人夫妻娘要思些金榜一杯还醉。观众朋友，那下面呢，我来介绍一下，这位啊是我们这个众多非常好看的粤剧的幕后英雄，是我们粤剧界的著名导演童薇薇老师。童老师你好。你好，谢谢。你看，观众朋友是对于你也是报以热烈的掌声。那么我们认识童老师呢，其实啊，在好多的这个经典的粤剧当中呢，都有像童老师以前是拍过我们新版的这个《红楼梦》的《红楼梦》，还有呢就是《风雪渔桥》这部戏，当时呢是让人很感动的，甚至于想改编成电影的。那么刚刚呢，你欣赏到了这个王清的演出，你感觉怎么样？我觉得挺不错的。说实话哈，王清呢，他是6岁的时候我就看他长大的，看了他不少戏，应该说他的唱腔我也很迷，特别喜欢。那么我们童老师啊，对王清这个刚才的表演呢首肯以后，我想王清肯定心里也是感觉到很踏实了。
那么这次我们是重排了这个情戏《山河恋》哈。对。启用的都是年轻演员。是的。这是不是我们专门为年轻演员打造的一部戏？是的，因为60年前呢，越剧十姐妹就是我们老一辈的艺术家，一演一排了这台戏，当时是非常的轰动。然后60年后呢，我们再来启用一批青年演员打造这台戏，那个很多人就来问我了，佟导，你这个戏是不是就是跟原来的一样的，还是有什么发展呢？我说大家拭目以待吧。我说应该是说没有相同的了，因为为什么时代不同了？在他们这批青年演员身上，要展示的是一种时尚、青春、靓丽，所以在这个戏里面呢，我用的风格就是这样。那么这么多非常优秀的青年演员都是济济一堂，你为他们导戏，你感觉到跟他们在一起相处，你最大的一个感受是什么呢？我觉得跟他们在一起啊，信息量特别大，还这些孩子呢，思想很活跃，也很有自己的艺术主见，并不是说你导演说什么就是什么的，但是呢，你有理由能够说服他们还是会接受，但是他们也很坚持自己的艺术观点，我觉得这很了不起。还有一个就是这批孩子呢，他们都在读大学，自学，在这些上面是非常要求的，他们自己很上进。对，所以我觉得他们是非常开放型的。那么听童导这么一介绍呢，我想大家肯定是对这个情戏《山河恋》呢有了一定的期待。那么接下来呢，咱们就一起来欣赏刚刚童导提到的王钦和陈慧迪带来的一个精彩选段。我不管你有没有空，我都要紧紧跟上你。这是公事。不要你帮我，只要你帮我去办件件事，什么事你快说。金夫人讨父子红军，去到西关，临死啊城，可诉找到我邻居，去为那叶明子，关为屈夫人，去报安定军。你就是生意进宫来生意，去为名字过人。10月初8，今儿祭祖拜庙神，金福城不得名字来问名，事关西路专于无。林
此事再造了名，第一次梦里梦外都是你，第一次想来想去都是你，第一次酸甜苦辣无滋味，第一次无言欢喜莫名情，孩儿啊，女儿家心思相顾明，试问你此红是否也在你心里？未来是真真切切，年年烈烈，点点咪咪愁心。现在我在巧夫山外迎客厅等你，取位名字叫夫子，紫红相离来聚婚。好，观众朋友，我来介绍一下，坐在我身边的这一位呢，就是上海越剧院的院长尤伯新先生。尤院长，欢迎你。那么尤院长，刚刚呢我们唱的这一出就是《情系山河恋》呢，是不是为我们这个青年演员度身定做的？是的，这出戏呢是去年，为了纪念越剧100年，这个创作的一台新戏。当时我们安排了这个2组青年演员，这个主要呢是以玉女争锋获奖的演员为主体阵容，这个做法呢也得到 SMG 呢这个支持跟帮助。今年春节在一夫舞台这个首轮演出6场，这个票房很好，这个做法呢只是也得到了社会的认同，这个所以我们觉得这个为青年啊打造这么一台戏啊真是适逢其时。
这也是打造了我们这个粤女偶像，唱响了咱们这个青春之歌的这样一个盛曲啊。也可以这么说吧。那么据我所知呢，咱们上海越剧院呢，其实在推新人，然后出新戏这方面呢，已经是采取了很多年的这样的措施了。对。那么这么多年走下来，您觉得是不是收到了很好的成效啊？新世纪以来，这个我们一直致力于青年艺术人才的培养。这个我们请了这个一批名家名师啊，这个为青年演员啊进行传帮带。这个不少的老师们亲自向他们传授了一批看家戏。同时呢，我们也组织那个专业培训，这个提高他们这个素质跟能力。同时呢，我们也以评选活动为抓手，这个致力于这个对他们的这个培养。刚刚呢，我们这个尤院长谈到了，一直是采取了这个推新人的这样一个机制。那我相信呢，在这种机制下呢，大家也看到了，是涌现出了一批非常优秀的青年演员。那我想呢，这也应该说是我们上海越剧院的这个品牌了。像今天呢，我们举办的王青的专场，应该说王青在这些青年演员当中也算是佼佼者了。是的，这几年来，这个我们剧院的青年演员。参加这个全国戏曲青年演员这个大奖赛、中国红梅戏曲演唱大赛，还有在上海这个白玉兰戏剧表演等奖项当中，都获得了奖。那么，特别是那个去年的粤女争锋啊，这个我们剧院一举夺得了5个金奖，3个银奖，同时还有2位青年演员，这个落选那个东方戏剧之星，这对他们来说都是一种激励。那么王青呢，应当说在这方面是比较突出的，他这个获得过这个上海搞的我最喜爱的上海豫剧新秀的这个评选获奖的第1名。又获得了小迪杯上海新秀这个奖，这个还是我们豫剧演员第1个办东方戏剧之星的演员。那么去年那个粤女争锋，他也是金奖的获得者。那么说到这个自己的这个剧院里面非常优秀的王青呢，我们这个尤院长也是如数家珍啊。那么接下来呢，我们要欣赏到的呢是王青和裘丹丽为我们带来的小河弯弯的一个选段。家哟，不惧岁，不惧岁。情人子，不信
不露，色地无门。你家来到小兵，对婚事着为心疼，要得长剑打里边，事到如今心也冷，必有一死，所愿三尺怕里。了残生。一故事满腔怨，追随路。一故事知人大错，难为的。曾经有一份真挚的爱情放在我的面前，我没有珍惜，是我害了他，也害了自己。至今我只有用这1万湖水来弥补我的过错。弟弟，母亲，孩儿不想要你们把法分送我和法分了。难道有故意不成？是谁在抵抗？是谁在抵抗？
你不让我上吊，那我再跳人是我愿为姑娘结困境，人生当时已无路，无人能去我心事，这句一时能解脱，再不随身千万恼，谁去理？解脱，死能解脱，死了就再也不会悔恨内疚了。既然是此，我又一直相见，你能不能死在别处？这是为何？实不相瞒，我也是来寻死的呀！啊，你也是来寻死的呀？寻死来投河，不了恰逢你轻生，无奈先将你来救，担负我与龙王爷为夫。这是真的吗？我也是生不如死啊。那好，你是你的，我是我的。就死在这对岸，我要死在自己家里门口。那对岸死了我的冤家，我要死在他家门口，死在我家门口，在他家门口，我家门口，在他家门口。你倒别出去死！你倒别出去死！你倒别出去！你倒别出去！你倒别出去死！你倒别出去死！
你家在哪里？姓甚名谁？都是要死的人了，告诉你也无妨。小生姓温，是一个秀才，我家就是在这对哦。你就是温秀才？哎，真是在下。这天河此处芳草，你在地门亲三十了。哎，我定了8年前，岳父早就厌恶，是小姐坚持才到今天。你可曾见过小姐？虽未与他见过面，心有灵犀必难说。他清晨出动，将我等，我恰将他封神符，必有一次来忏悔，指望他休将我当儿幸福机会了，你说你等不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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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这天底下，这天底下最笨的人了。我以为他细心去将我陪，想原来他对我一场一次。我是要死的人呀，怎能娶你呀？那是不要死
这俩，我若不是这一辈子也难安心的呀。我不管，我一定要嫁给你，你再娶了我不能娶你呀！我娶了，我不能娶呀！你不要过来啊！你再过来，我跳下去了我。你跳呀，跳呀，我真的跳了我。小妹，我是月子，先生，李家长对你太亲的李月子的月子，小妹。弟弟比我家有豪门为妻，我打出家门来此寻死。娘子，现在娘子，娘子，是我害苦了你呀！你这傻小子，娘子，你打吧，你打吧。你多当几下哦！那我送你当了，你当吧，你。也是啊，我们一起倒吧，是吧？倒一个没有神的地方，不能的上头。哎呀，否则好像公公叫他们是糊涂子。可是你再当我家像弟弟就行，我们堂堂正正的神亲。可是我太皇之日说过，是再也不会踏进你家大门的呀。为了我，你就不能委屈一下吗？君子头可断，血可流，可杀不可杀。你是要面子？对，读书人的面子，是最重要的呀。那是你说清楚中意隆重，倒不是我们见证人两相的。
家有不惧谁，不惧谁。朋友们，其实呢，现在呢，活跃在我们上海戏剧舞台上的这些优秀的青年演员呢，他们每一个人都是一专多能，都是多才多艺的。你就像王清吧，我们大家熟悉的呢，他是一名非常优秀的粤剧演员，但是啊，他唱起沪剧呢，也是有模有样的。那么接下来呢，我们要欣赏到的就是他同我们上海沪剧院的优秀青年演员朱简一同合作的沪剧《大雷雨》的选段，我们掌声有请。上来。银配身上月配雨，风儿梨花雨里醉，想我们新婚燕儿都离离，要珍惜真正的这一位，原来你是我中后进细心为，朝暮相聚在一起，隐隐相随镜子黑。啥来呀？你想那百家的花儿永远好，与我们将是中的鸳鸯不分开。光彩不光
我这心有余而力不足，道中的有人担。我真的看来呀，今天我不想走。真的，这要不不我想呢，这位可能不用我介绍了吧？这么热烈的掌声呢，已经是观众朋友都认出来了，是我们粤剧界的王子赵志刚啊！你好，赵志刚。刚才呢，你听到王清啊，他唱的不是粤剧，唱了一段沪剧，跟朱简合作的，你认为怎么样？我觉得唱得非常好，对不对？好不好？很专业，非常专业。很专业。哎，在我印象当中呢，你好像跟王清也有过合作唱沪剧吗？电视台曾经搞过一档栏目，那就是他们是东方戏剧之星的。那我是跟王清合作了一个，因为我们平时是老师学生，在那个一段里面呢，碧海青天夜夜心，也演了一对恋人。所以师生恋。师生恋吗？不可以，不可以。开玩笑。当时唱了以后呢，我的好朋友也是我们沪剧院的毛院长，毛善玉院长，他就是一眼就看中了这个小王清，他跟我说了一句话，什么话呢？他就说：“嫂子讲，侬来弄得个学生子娘拨我好吧？”哦，开始挖角了，你看。后来呢，我说这个我不能决定的，要他自己决定。如果他说毛院长看中我去唱舞就去了，我说我肯定也是支持他的。哎呦，我们把这个掌声送给赵志刚吧。谢谢。只要对徒弟好，怎么都可以是吧？那么听你这么一说呀，而且呢，包括大家刚才已经听到了，我认为这个王清啊，确实像你所说的，这个沪剧呢唱的已经是达到了专业的水平了。最近呢，毛善玉院长就是在排一个沪剧的锐角，其中呢就是请到了王清去客串里面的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那么据我了解呢，王清是你的徒弟已经是很多年了吧？他呢，实际上我一直称他为是一个年轻的老演员，因为在还没有进戏校之前呢，他就是我们粤剧院和我们上海剧协合办的一个小花粤剧班的一个小尖子。当时呢，就是有的时候我们经常会带他们小朋友一起出去演出，然后我觉得这个孩子特别灵气啊，所以呢，在后来91年的时候呢，我是演了一个现代剧《疯人院之恋》，当时呢就是需要一个小演员，当时就想到了王清。所以还没有进戏校之前，他已经是跟我合作过了。他有多大那个时候？大概11岁吧。哎呦，那还是一个小学生啊。里面我们给他安排了6句唱，6句唱完，满堂喝彩。可见这个小王清真的是不简单。哎呦，看来他还是一个小童星呢。对，那他的舞台经验应该相当丰富。舞台经验丰富，所以我称他为年轻的老演员。而且呢，这个小王清有点什么呢？人来疯，上海人。人来疯。为什么这样说呢？就是有的演员上台啊，他会紧张，但是他呢，观众越多，掌声越响，他的状态就越好。那接下来我们这个演出啊，就是观众朋友多给王清一点掌声。对，大家鼓掌热烈一点，他的发挥就更好。你看这老师啊，夸起徒弟来呢，把所有的这个美好的词儿都用上了。那我觉得呢，这个在这儿我们也请教一下哈，就是说你是一个男小生，你在带这个女徒弟的时候。这方面的一些差别呀，和中间有一些你怎么注意、怎么规避呢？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奇怪的现象，因为王清是我的女学生，但是我的老师也是一位女老师，尹桂芳老师，但是尹桂芳老师的老师是一位男老师。是不是有点？有一点，我觉得好像有点渊源的，冥冥之中的一种安排。是但是我觉得呢，在整个这个学习的过程中间，
我们上海越剧院呢，实际上目前也是在男女合演、女子越剧两朵花并存的一个局面下呢，提出一个什么呢？错位发展。所以呢，就是在男女合演的这个演员的培养上，比如说齐春雷，我给他选的题材可能更多。戏校毕业以后是杨乃武啊、陆文龙啊，包括最近演的《赵氏孤儿》的孤儿，以及像那个玉清嫂的庆生。但王清当时毕业以后，我给他排的一个戏是何文秀，包括也还有沙漠王子算命啊、盘棋所期的花园会啊等等。所以呢，就是我觉得女子越剧和男女合演是有一些不同的表演的风格，所以就是我希望他把尹桂芳老师，特别是女子越剧很多东西、经典的东西能够很好的继承、传承下来，同时能够将来有很好的发展。那么谈到传承呢，在2002年的时候呢，咱们举办了一个上海越剧新秀的一个比赛，当时王清是第1名哦。获得了这个新秀的称号。他演唱的就是《金玉良缘》。那么《金玉良缘》呢，我们大家都知道，他也是尹老师的一个代表作了。对对。那么当时的这一个段戏，是不是也是你手把手自己亲授的？当时呢，就是我因为01年刚演了就是尹桂芳老师尹原版本的这个《红楼梦》啊，所以呢，当时王清有这样的一个比赛呢，我就觉得《金玉良缘》这场戏是非常好的一段戏，能够把它就教会，同时将来也希望他能够把这个全剧的尹原版的《红楼梦》能够继承下来。所以呢，当时但是排得很匆忙，我觉得还没有很好的发挥。经过这几年的这个磨练，我相信王清在艺术上已经有了更进一步的提高。同时呢，我也更希望他将来除了在继承以外，有更好的创新和发展，多排一些适合他自己的好的大戏、好的新戏，来奉献给喜爱我们的广大的观众朋友。
来，你要稳重些哟。我知道。哎，为何不见谁而不见紫娟呢？他的生肖冲了，因此不来。原来是此。哎呀，妹妹，你给他这个东西管什么？我们何必要这些所讨呢？啊，刘兄弟啊！哎呀，宝兄弟。去吧。妹妹，这段子红给的杂志里面字不用，每日累啥不是你心底晨光往往啊去。我在哪里呀？我在哪里呀？哎，谁疼？你来摇摇我的指头，看我是不是在做梦啊？什么做梦不做梦的？老祖宗在这里，老爷在外面说啥呢？谁疼？你告诉我，上上说的那个美人儿是谁？是新娶的孩奶奶。哎呀，你真糊涂！新娶的孩奶奶是谁？是宝姑娘。林姑娘，你怎么问是娶林姑娘来了？老爷告知娶的是宝姑娘。娶的是宝姑娘。你娶的是宝姑娘啊？是宝姑娘。老祖宗，你告诉我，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啊？宝娘，你娶的是宝姑娘。你们方才不是明明白白的告诉我，是你林妹妹生气的吗？你也我说的他呢？什么？你怎么多变了？为什么？为什么？好哟，这是为什么？好哟，这是为什么？老兄，算
望求你把我们放在一起，也好让同病相怜，心靠心。
天下万物，我父所居，自就与妹妹孔子生。老祖宗，你就依了我吧，老祖宗，你就依了我吧。老祖宗，今天是你的大喜日子，你竟病成这个样子，你好叫我心痛啊！我知道，救你们也没有用。我找林妹妹去。我说你，我找林妹妹去。保佑，我找林妹妹去。保佑，你。我找林妹妹去。林妹妹她已经死观众朋友，一段金玉良言看的是让我们大家非常的感慨。那么今天的这个整个的演出呢，也是推向了一个高潮。那么在我们今天的专场演出接近尾声的时候呢，我们要再一次请出王清还有今天所有的这些嘉宾们，他们要一起同台为我们演唱这次粉墨嘉年华的主题曲《没人因伤害》，让我们一起用热烈掌声欢迎他们。这一脸有彩鲜艳的亮，是欢喜是悲伤，是纸短和清长。这一身西服轻巧的黄，是佳人是才子是人间的浮尘。这大红帷幕缓缓拉长，是欢笑是鼓掌，是点滴的辛苦。这舞台灯光灿烂夺目，是梦想是希望是青春的乐章。一个转身一个两笑，都是一滴滴汗水一寸寸伤。一段情长彼此出场，我的路上我慢慢闯。不要被你伤害，不要被你伤害。